接下来要颁布的魔方荣耀是魔方多巴胺。文静吧，哦，静姐，文静会给人这种感觉，多变快乐。那我上去了，去吧，静姐。对，我今天一进来我就看到多巴胺，我就觉得是自己。他是魔方世界的开心果。哇，我给你炸了！大喜大悲无所谓，情绪价值给到位。不仅散发满满多巴胺 ，I love you， 能力也非常不一般。涅槃了，他是掀起首战的冰火战士，我要去战斗啊！也是直觉非凡的妙手医师。我就说我有当御医的潜质。更是命运跌宕的暗影欧金。哇，他就是拥有丰富多彩 N 多面的魔方多巴胺，蔡文静。哟，呜。谢谢大家，我是一个具有多巴胺灵魂的暗影OG，希望大家记住我，我会是成为大家永远的OG啊。好。接下来要颁布的魔方荣耀是魔方称心黄金眼。文涛，文涛，好，哦，算得很准，对，而且看得很准，又会算又会看。他。深谋远虑，交给我，我来用，这不是皆大欢喜吗？以火箭筒换枪，火箭筒，我想拥有枪，不靠水粮，没有水没有粮，硬是扛住全场。聊了哦，跟我聊。他天崩开局，认错队友吗？血本无还，重整旗鼓。他去收服别人，我去聊同盟。你别晕啊，你必须要用在一仗，一举率众登顶。他心有天秤，我们不用你们也能赢，永不失衡。我给欣姐20块钱。黄金法眼扫过之处，这一定是奥利方。情报真伪交易权衡，那你打我，从不失算。谢谢。让我们有请魔方称心黄金眼文涛。这说明我跟大家的交易还是非常的公平、公平公正的，所以以后多多跟我交易，好吧？我们一起共赢。接下来要颁布的魔方荣耀是魔方孤胆猪猪侠，那就是月星哥了。为什么呢？我觉得孤胆，我确实会觉得是虎虎，因为虎虎很多时候都是自己一个人去布局。孤胆英雄，对，应该是虎虎。来，请发表。他就是魔方世界里清醒敢拼、遇强则强的孤胆猪猪侠王月星。他是凭借蛛丝马迹实现你算牌我算人的人心揣测机。爱你还是放弃，我不玩了。他是仅靠一人成团孤勇者却能孤勇奋战的皇室继承人。我比别和文涛。他是心眼子层层暗的，是16。我今天一句实话都没有。以一己之力引发连锁反应的劲爆公子哥，观众就是让我们有请魔方孤胆猪猪侠王月星。哦，是那个猪猪侠发射器，这个好酷哦，我买过这个，我试一下啊。哎哎哎，行吧，就这样吧。好有节目。真的很荣幸跟在座的17位精致高能玩家一起在这个魔方新世界里面享受了一段非常奇妙的旅程，大家一起奉献了这么多场非常精彩的比赛，真的我们给自己掌声，谢谢大家，很荣幸认识大家。谢谢。